大家好，我是旅行者。鱿鱼游戏第二季你看了吗？虽然评价很两极，有人觉得这一季很烂，不过我个人觉得这一季虽然剧情上比较没有特别吸引我，但我觉得对于画面张力还有该有的气氛还是有的。剧中的一些小巧思我也觉得很有意思，其中救了俊浩的船长其实一直偷偷在搞小动作，还有很多小细节感觉都在一点一点的透露一些消息，不过也有可能是过度解读。那么废话不多说，就从第一个开始吧。第一个，氛围的巧妙设计。在第3集里，我们看到齐勋和一群新玩家再次进入游戏。第一场游戏开始前，这时候仔细看穿粉红色衣服的守卫，手上并没有拿任何武器。但是在木头人游戏开始后，场面一下就变得很混乱。这时候粉红色守卫每次出现就都有拿着枪了。其实第一季也是像这样的安排，我认为这是故意安排的一个动作，起初让玩家们感觉这是安全的，并获得他们的信任。这一个小小的细节贯穿了2季。第二个假就真虐。寻找同伴这个游戏有一个点从这边就有埋下了。注意到黄仁浩当听到喊出2的时候，毫不犹豫地抓住了正贝。正贝是齐勋最好的朋友，为了保他，黄仁浩甚至不惜在房间里杀死一个人，来确保他的生存。不仅如此，在冲进房间之前，他也会回头确认正贝没事，并确保正贝比自己更早进入房间。我们也知道黄仁浩是绝对不会被杀的，这意味着他做出所有这些努力就是为了保护正贝。到了第7集的时候，我们终于明白这么做就是为了在齐勋面前杀死他。看起来像黄仁浩从踏入游戏的那一刻起，就是想彻底从内心击垮齐勋。第3个，老好人。当俊浩告诉船长他在齐勋身上放了追踪器，帮助他们定位到那座岛屿。当船长听到这个消息时，他立刻低下头，开始旋转一个东西。这个反应还要特别被拍出来，这可能就是他正在向黄仁浩发送信号，不然船长救了俊浩之后已经搜寻了2年了，他们仍然没人找到那座岛。这听起来不觉得很荒谬吗？我不知道韩国海域能有多大，他们竟然花了2年都找不到一座岛屿。实际上根本就是朴船长一直在故意让俊浩找不到正确的方向。当俊浩说他会放弃搜寻岛屿时，反而朴船长看起还比他在意。그래서이제그만하려고요。这是因为如果俊浩真的放弃和他一起找，那么朴船长再也无法监视俊浩，而俊浩可能真的会找到那座岛，所以朴船长才会试图推动俊浩继续搜寻。 이래놓고 또 일주일 뒤에 다시 오겠지？ 第4个，第2季给了我们更多有关守卫的故事，这与第一季从头到尾都戴着面具不同。这一季我们看到了更多他们的世界，甚至展示了他们被迫进入这些角色的状况。事实上他们也像那些陷入债务的玩家一样，粉红守卫也是为了钱。这一季多了更多他们的刻画，让他们比第一季更具人性。在这一季中，甚至我们偶尔能看到他们脸上的表情，这也更让他们像是一般的普通人。第5个，在木头人游戏中，当有玩家真的因为违规而死亡，大家意识到生命真的受到威胁时，这时候一变绿灯，东根第一时间立刻站到妈妈面前，想为她挡住危险。但是后来在寻找同伴的游戏中，这个儿子却抛下了他。这个小小的细节凸显了人在巨额的金钱利益下，亲情也会变得不值一提。虽然他有犹豫过，但他最后确实是抛下了他的妈妈。第6个，在第7集当齐勋告诉大家他们应该对抗游戏的创造者，而不是彼此互相伤害时，大虎问了一句： 그놈들이 어디 있는데요？ 齐勋抬头并说，那些人就是通过上方的摄像头观察他们的。此时当其他人都跟着齐勋一起抬头看时，唯独黄仁浩没有抬头看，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细节，暗示着他不需要抬头看，因为他已经在看着他的目标了。第7个，在打陀螺的游戏中，黄仁浩连续失败了3次，然后在第4次尝试成功了。仔细看会发现，在前3次尝试中他都是用右手操作的，但在成功的那一次他换成左手并成功了。这个细节实际上是对第一季的一个巧妙呼应，因为我们在第一季中得知黄仁浩是左撇子，这个在后续官方释出的幕后还有特别提到，演员原本还在担心失败太多次。第8个，在5人6角游戏中，黄仁浩一边观察大家，看出他们成功，感觉他也在享受大家的成功，几乎可以说他真心希望玩家们能表现得好。反而是另一方面，那些 VIP 才是真正的反派，他们不断加高赌注，造成更多的伤亡。当时玻璃桥的游戏，玻璃师傅找到了分辨玻璃的方法的时候，正是他们指使黄仁浩关掉灯光的。第9个，当246号被杀时，注意到我们并没有看到他倒地，并且守卫最初瞄准的位置是他的心脏的地方，但当开枪时，枪口指向的却是更低的位置，这让我觉得很可能是江霞刻意的动作，没有直接打致命的部位。我们知道他们会回收那些仍然勉强活着的玩家的器官，因此我认为有可能在第3季中，我们很可能会看到江霞潜入这个房间并救出他。第10个，说到江霞这个名字，难免会让人想到江晓。现在大都认为第一季的江晓和江霞可能有某种关联，他们都是来自北韩的脱北者，他们名字的含义也都会让人感觉到更深层的联系。江晓这个名字有破晓的意思，而江霞则有晚霞的意思，这也可能只是巧合，但我不认为导演会这么做，因为不止在韩国，
我们很多兄弟姐妹之间取名也会有这种做法，所以在第3季中可能就会揭晓江晓和江霞实际上的关系。第11个，在第6集的时候，当其中一扇陷阱门爆炸，这个时候朴船长完全不为所动，而站在他旁边的另外2人则明显被爆炸的声音吓了一跳。这又是一个隐藏的线索，在暗示船长跟游戏的关系。以上就差不多是这次的内容了。接着我想讲一下我对这一季的看法。老实说，第2季或许不如第1季那么炸，但我觉得其实还是有一定的水准，尤其是看着游戏一轮一轮的进行，玩家们渐渐对周围的死亡麻木。第一次他们还会感到害怕，第2次慢慢冷静下来，最后他们直接踏过了血迹，在地上留下一个个血印，还一边有说有笑。在这一季中，这种人性转变的过程，我自己觉得还不错。当然，这也要归功于导演黄东赫，他把这一点表现得淋漓尽致。第2季的主要问题在于它的可预测性。当负责人参与进游戏的同时，我们观众已经知道他是谁了，这也消除了许多悬念。反正我们知道，无论游戏多么艰难，他都会活下来。所以硬要挑的话，我觉得需要想一些方式解决这个问题，而不是依赖像第1季那样的简单反转。例如，当负责人为了保护正辈而杀死另一名玩家，或当他在观众预期会有反转的时候，投票停止游戏，这些都是非常有意思的安排。事实上，这可能是这部剧中写的最好的一个角色。举个例子，当那位母亲被他的儿子抛弃时，他直接指出这一点。此时母亲反而加大音量，并对他大喊，而他却只是安静的听完并道歉。남들한테 당하면 당했지 어디 가서 남들한테 해코지는 한 번도 한 적이 없습니다. 말씀 함부로 하지 마세요. 죄송합니다. 그런 뜻은 아니었습니다. 一方面他以冷静而理智的语气说出了真相，另一方面错误的情绪化反应则是大声表达出来。这影射了真正有能力的人选择隐匿在阴影中，正是那些没有能力的人才会用更大的声音来为自己找借口。最后真正向基勋展示了这一点。也许这个故事中的反派其实来自人们的贪婪，实际上他改变了游戏规则，给了玩家们多次退出游戏的机会，但他们还是选择留下来。这就是黄仁浩想要教基勋的课题。不知道你是不是已经看完鱿鱼游戏了？看完之后你有什么想法吗？觉得我的看法不一样的话，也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哦。